面斜斜的地方有没有？太屌啦！扎尔达，哇，海拉鲁公主，哇！扎尔达为什么剪头发了？我星星是满的爱心是满的，一开始就这么香吗？不香你怎么玩的？海拉鲁城堡的地下，哇，发光的洞窟哎呦，我们来看一下林库，玩试一下哦。哇，圈是满的呢。我直接可以爬呢，圈是满的呢。哇，我已经直接倒挂进去，你看，哇，这什么？极限，哇！林克，你这个没有很突出哦，你这个没有很突出呢，怎么办？哇，你有点瘦弱。我的那一只在发光，我的那一只有反应了。现在一直在相机先吃他一直在拍照，在观光客啊，智慧型手机重度成瘾者啊，这个。又开始又要拍照，他又在拍照了，他很像穿越之后重度成瘾手机的人。不要沉迷智慧型手机啊，沉迷3C 了啦。哇，邪恶力量，邪恶的势力有没有？我们一直往红色的邪恶势力走。哇，深入。哈，手拿落来。不要乱捡东西啊，你会出事啊，公主。哇，没有，圣四哥，哇，我们的海拉鲁城堡，什么？看我们海拉鲁城堡起飞了！啊！海拉鲁城堡飞上青天了！哇靠！公主！不，那个手一定是这样交错，没办法抓不到，手一定就是这样插了一下，就插了一下。你看，我就知道。哇，我手在发光平常太多所以发光，而且用右手。不用照紫外线灯就会发光。噔，好瘦小，我想赶快穿衣服啊，好冷啊，这样会感冒啊。不够，哇，这样一下就没了。我的精力好少哦，我没有精力耶，我缺金，糟糕了。哇，他直接从这边跳，哇靠，真的假的啊？高空弹跳，1、2、3 ，jump！ 哎呀，看有没有水花哦。看有没有水花？哇，一堆岛浮上来哇！这种哦，伞兵，原来是讲一个伞兵的故事。路在水上的不死，加速长按 R。哇，这个没办法，这个拿不到10分，这个水花太大了，这个拿不到奥运金牌。你是不是都没有在看奥运？你是不是没有接受过专业的跳水训练？哎呦，棒棒，不知道谁的棒棒落在这边哦。而且这根棒棒我们可以看得出来，它前面比较投他，这个大的投你，投这骨灰坛，投你，骨灰坛，嘿，丢到他
可以帮我当做练习的对象，尝试使用注释。对啊，你看霍肯，他说我可以把它当做练习的对象，不过请别攻击我。我已经攻击你啦！乌可乌猴神庙，它这是神庙地形，它叫马铃薯了吧？就马铃薯破了一个洞啊，马铃薯挖了一个洞，这个美术组是可以的吗？美术组这一次怎么那个人设计神庙的人喜欢吃马铃薯，是不是？可以抓住远方的物体并移动，也可以旋转抓住的物体，自由移动并组合物体之力。哦，开始咯！只要使用这股力量，就可以创造出你想要的东西。这样，嘿，嘿，附加，哦！我靠，粘在一起了，3秒交换，我靠！哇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我第一个粘出来的东西吗？这个超像是不小心就是粘到一半，同学推到我手肘做出来的东西。这感觉就是这样，我很努力在这样粘，好不好？然后旁边那个阿明就，然后我就干嘛啦？然后一转头，哦，有没有一种可能是你要把2个板子粘在一起？是啊，我是这样觉得的。但是有没有一种可能，他也这样，他是这样子啊？我是心里想是这样，这样立起来，立起来，立起来，它可以重粘吗？我跟你讲，这样我也可以过，这样可以，这样我可以，这样我可以。我跟你讲，我这样可以过。嘿，然后把它弄起来，弄起来。我这个手作力也是很强的哦，来，然后，哦，有没有？哇！哇！等一下，有没有粘在一起？粘在，喂，等一下，我要粘紧，我要粘的刚刚好，我要粘的，不要动。这个完美密合，哇，大家你们看一下，你们看这个完美密合啊，只是这个胶不小心涂太多，涂出来了。哇，艺术品，哇，嘿，这上面有宝箱，来，弄下来，有没有？哇，哦，它这是什么？我粘的是第2条线，是不是？对，小宝要记忆，对齐，看烦了啦，怎么办？嘿，OK，nice，小宝要记忆，这样，上车，哇！望远镜与图钉的设法，现在在新手教学真好。我们开台开了3个小时，还在新手教学。等一下，你们看，这个手把这样子晃，这样晃会移动视角啊！我刚以为我手把会，这什么？我找到什么？机身杯，刚才那个是去哪里找到的？大师级节目效果，靠腰！等一下，刚才那个在哪里？不是，我就看这样子望远镜，我怎么会？我这样子看望远镜，我怎么会掉下去？这里啦，是这个吗？你找到你刚走出来的神庙？哈？真的假
假的？你说，等一下，真的假的？你说这个？不是吧？刚才哪有？我刚才没看到这个洞啊，刚才就这个画面，哪有？哪有？我看一下，哪有？这什么？我找到什么？好的，感谢各位观众的收看，那我们继续去寻找塔喽，讲塔喽，再找一个啊！刚刚搞错了啦，拍谁，我要塔车。等一下，不行，我要完美，我不能这样，不行，我要这样，我要旋转它。我要让它粗的跟粗的一起，我要让它粗的跟一起，我要让它中间粗的。等一下、哦，所以应该是要这样，然后转圈，这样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哇，这样子粘回去，它就是一根树木哎！哇靠，你看这个纹理。你们看这纹理多对称，哇，艺术品，哇，完美，哇，来，再一只，不是啦，对啊，这里很不远呢，试拼看看，再一只，哇，这个好像粘不回去，还是这个要粘这个头？还可以，还可以勉强过去。它罚的很平哎，为什么罚那么不平？啊，我知道了，我们要这样。对，我跟你讲，我们不能只砍一边，我们要四处砍，它这样才会是圆的。哇，我发现了，这个这个很精细哎，要这样子它才会是圆的。你看它这样就戳了，哇！这个完成动身了，哪有？这里再一个，有了，哇，漂亮，碎 ，nice，来哦，都是完美，哇，艺术品，有没有看到？哇，有，完美，哇，我真的觉得那个伐木这个很厉害哎，有鱼。我想抓鱼，我想烤鱼。鱼怎么抓？我知道，用箭射。Nice，远袭古蛇鱼 ，nice。养仔，你开始玩了吗？拿到可以合的手哦。哎呦，同步游玩哦。你关台我就不玩了。这么同步哦？这么同步的吗？等你看台这么同步，这么有压力的吗？要这么同步啊？料理教室，哎呦，阿基魔像，不知道什么是料理，我知道，料理是带给人们幸福的东西。蘑菇，再加猪，多一点蘑菇，有没有？这样才会促进消化。烤肉蘑菇串。那我知道怎么上去啊？这边有3个，我要让它慢慢上去啊。再低一点，这样，它粘在一起了，然后再让它这样。
不对，这游戏是这样玩的吗？我现在这样上去是对，这个方法是对的吗？哎，不过这游戏本来就没有这个所谓的方法嘛。这个太土法炼钢了吧？这么累的吗？这么慢的吗？这也太慢了吧！不要给我重来哦！你干！干！啊，我知道了，我知道了，我去砍一棵树。我知道了，我知道，我脑袋清奇，脑袋清奇的人要去砍一棵树。知道我现在要干嘛吗？哎，哦，不要滚下去！哦不！有没有？哎呦哎！不要下去！不要下去！不要滚下去！解不开啊！哎、拎啦嘞，这是什么啦？那我真的要花红哎、有了有了，然后再来。大把呀叽叽。我感觉有点抖，有点抖，有点斜，有点斜，有点重量。哎、nice！啊，终于上来了！啊啊，上来了，是呵，赞呢！上面已经在赞呢，赞赞的啦！哇，nice！采蘑菇，他给我们两个这块，两个这块，哎，我们是不是可以造一艘大船？来啊、造一艘大船好了。哎、这样好像一个人的腿哦，这样好像一个人腿哦，好可爱哦。石头是不是也可以粘啊？哦，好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哦，既然石头可以粘的话，那我们肯定要用这个圆圆的石头，用个旷世巨作喽。各位观众，大家注意！哒哒哒哒，赞的啦！干，超赞的啦！哎、这个角度也太像了吧？就是微微遮住上面斜斜的地方，有没有？太屌啦！这个角度超像，太屌啦！而且这个纹路，这个纹路做的很好哎、怎么会这样啊？这个角度，这个角，这个角，哇！我真的是赞叹佩服我自己耶。来了来了，然后我们的风帆，风帆在这里。啊，他怎么立起来？哎、来来来，然后另外一边，另外一边，他是要另外一边，哎、
这样，哦，nice。OK，nice。哇，nice。来，再一个，nice。哇！新船入水，呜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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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上船，旁边上，哎，赞！哇！沿途欣赏海拉鲁风光，真的太赞了！啊，舒服。它这样会自己飘过去吗？哎，会自己靠上岸哎，太厉害了吧！哇！哇，它到了！哇，大船入港！好，太好了，走。哇，他如果每一关的我都要这样子在那边做美劳，真的是美劳课，这是萨尔达美劳传说。萨尔达美劳传说 ，Go Go！这是什么？哦，粗棒，生锈的双手剑。哈？这是什么啦？我没有要这个，这个不是美劳，这个是。我现在这个就像什么，你知道吗？就像老师出的回家作业，然后我忘记做，然后早上老师要交作业之前，我随便粘出来的东西啦。这个不美。哦，我真的是要发疯哎！来死了啦，nice！哎，有了！我要用我的方法上去。好吧，鸡鸡。立起来，有没有？让它不要倒，立起来。有没有？刚好靠在上面，赞喽！我正常是这样上去的吗？不是。我厉害，我走出我自己的风格。但哪有什么正不正常？对啊，没有什么正不正常的嘛，对不对？我也是随便找个树藤爬而已，你自己搭比较猛啊！我刚刚就说这个是萨尔达美劳传说，这个国小美劳课如果做不好了怎么办啊？美劳课不行的怎么办？我觉得我很聪明睿智。我刚刚把我那张图片发到 IG 上，然后我学生就回我说：“老师，这船开得太快了。”